Fliegendes. ソ連軍がベルリン市内に突入。同月30日、ヒトラー元帥が総統府地下壕にて自殺。5月2日、ベルリン防衛司令官が投降。同月8日、ドイツ軍総統本部大尉がベルリンでソ連軍並びに連合軍衛星軍に対し無条件に降伏すると発表。正如你所说呀，希特勒这么快就完蛋了，东条英机也没有几天好日子过了。嗯，美军已经攻克了硫磺岛，下一步就剑指东京了。在中国战场上，不管是正面作战的政府军，还是深入敌后的八路军、新四军，以及广大人民群众武装，都取得了不小的战果。照这个势头，我看用不了几个月，我们就能够彻底打败日本侵略者，收复祖国的大好河山。八年了，总算是看到了胜利的曙光。ドイツ軍の敗退は思ったより早かったな。破竹の勢いっていうやつだな。我々は木枯らしに舞い散る落ち葉のようなもんだ。秋になる前にこの美しい町ともお別れだな。おっしゃる通りかと。我々に残されている時間はもう多くはないでしょう。飯塚君、昨日は本当にどうもありがとう。君が来てくれなかったら自分はもうとっくに織田仏になってた。部下として当然の責務であります。今、今いいこと言ってくれた。我々に残された時間はもうない。だがまさか親知らず計画の機会を失ったんじゃあるまいな。それとも親知らず計画自体が幻だったのか。それはどういうことですか。天守は我々の前で確かに死んだんだ。それがどうして昨日突然姿を現したんだ。私は従軍して以来こんな恐ろしい目に遭ったことがない。長官、私が思うには最も合理的な解釈では、天守は2匹おります。数ヶ月前に捕まったのは偽物で、彼が飲み込んだのも偽物です。そして昨日暴れ出したのが本物のようですね。经过昨天的那场枪战，我觉得应该可以弥合一下渡边和范总之间的关系，以便消除猜疑。毕竟这两个人战前是同事，现在呢又是上下级关系，而且这两个人都对中国的文物感兴趣。对，渡边研究瓷器，范总喜欢字画，所以他们才会对制式计划咬住不放。嗯，
你觉得他们会打退堂鼓吗？看来这次啊，咱们得跟他们玩心理战了。没错，就是心理战。只要他们的贪婪和痴梦还存在，他们肯定还会通过迷生餐馆跟我们联系。今日は私のことをかつての上司だと思うな。それに君の司令官だということも忘れろ。え？じゃあ渡辺さんは私の親父ですか？親父？親父？まあ君の本当の親父じゃないが、親父と同じような気持ちだ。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陛下、これまで我々は帝国の神聖なる使命のために追加を辞さぬ覚悟でやってまいりました。これより先我々は自分たちの夢に追加を辞さぬ覚悟を取ることをどうかお許しください。どんなことあったとしてもきっとお許しをいただけると思います。ところで飯塚君。はい。この財宝はな、日本に運び込まれたところで最後は英国人の手に渡ってしまうことになるだろう。そうなんですよ。なら、いっそのことを長官と私がその財宝を保護したらどうですか。よく分かってんじゃないか。じゃあな。はい。早速分け前のことだが、三七ということでどうだ。渡辺さん、三割でいいですか。どうして私が3なんだ。3は君に決まってんだろ。じゃあ渋六ということでどうだ。おまけの1割は三重子への花向けだ。戦争が終わったらお前たち二人は東京へ戻って式を挙げろ。子供をたくさん産んで財産を継がせりゃいい。感謝いたします。飯塚君、この新聞に見覚えあるか。あ、ちょうどご報告したいと思っていたところです。これは相手側が指定してきた連絡手段です。君たちはすでに会ったことがあるのか。いいえ、会ってません。本当です。実はちょっと余裕のあるふりをしてこちらの焦りを見透かされないようにしたいと思っています。只要那两个家伙被利益所驱使达成共识，我们的机会就来了。对，这样一来范总就成了渡边的代言人，他以后再也不用偷偷摸摸地跟我见面了。没错。
要提高警惕，丝毫不能大意。我们既要利用他们的野心，更要提防他们的诡计。王医生，哎，什么意思？继续楼上的说话？哟西，左右看到他。啊，好好，来，请进，请进。情绪又变过来了，真有戏呀！啊啊！不用了，不用了。嗯，王医生，我已经得到了渡边司令长官的许可，今后我们和那位神秘的田老板可以公开的见面了。公开见面？对，随时都可以，不用偷偷摸摸了。不偷不摸了。哎，那是好事啊！啊，不对，好什么呀？那这么一来，那我又没事了，你可。亲眼所见吧，刚才我有嫌疑，对不对？可是亏呀子的呢，我不会亏待你。嗯估计也是最后一次了，溜吧。啊，今天晚上和田老板见面。啊，没问题，时间地点不变是吧？不变不变，一切都不变。好，另外。李先生，范总刚刚通知我，今天晚上和田老板8点钟老地方见面。这么快就行动了？对呀，这家伙有点急不可耐。哦，对了，他还跟我说他已经得到了渡边司令官的批准，以后不用再偷偷摸摸的。好，我知道了。再见。范总约定今晚见面，果然不出所料。看来我们昨天的一仗没白打呀。这样，我先去赶紧准备准备。不忙。为了试探一下他们的诚意，我想，是不是应该打出另一张牌了？することを知らせました。よくやった。これを持っていく必要は。その必要はない。前に言った通り。それは冒険ではありませんか。相手に振り回されるな。
刘明夫暗示赴约了。嗯，好戏马上就要开始了。啊，来，他们演他们的，咱们玩咱们的。来，就算咱们给他们助兴了啊。三万。同志，给你了。该你了，嗯，心不在焉。范仲基馆长，我来了。你姓？我姓田。上海滩姓田的可真不小啊！啊？单调西风，糊了。许先生，嗯，你让范总和刘明富见面，这不是太冒险了吗？专心点啊！哎呀，你就放心吧，王太太，今天晚上你就只管玩牌啊。来，不是，老徐这糊里面卖什么药啊？迷幻药。你的声音我倒是很熟悉。那是之前我不是和机关长通过几次电话吗？对，给你打电话的是我的中间人，就是昨天下午去菊香茶楼的那位。啊，怎么样，咱们还是谈正事吧。你想怎么样谈？很简单，货在我的手上，自然主动权也在我手上。难道你不知道你只有一半吗？不，全部的货都在我这里。全部？怎么，机关长难道还不相信吗？那可以让我看看货吗？这牌我是打不了，这棋我也下不动啊！这，哎，还没完呢。那个，您要是不说出来，我们是要憋死的。没错，我已经憋死了，徐先生，我求求您，您就说了吧。那行吧，那我就多说两句啊。你是担心刘明富会把握在手里的东西交给范总，这样呢？日本人就拿到了所有的制尺计划，是这样的吧？对，是的呀，没错。啊，我们辛辛苦苦出生入死，好不容易守住了一半，你让这个汉奸交给日本人啊？就是啊，
当然不能，绝对不允许这样。那你不现在你现在，刘明富交出去的，是假的。啊？假的？对，假的。嗯。其实这事儿说起来也挺简单的。芙蓉澡堂出事的那天晚上，我把李岩单独留下来了。哎，王太太，你当时也应该注意到了。是啊，我就在想，李岩是我们组织的人呀。我当时。先听他说啊，你接着。我把李岩留下来，是向他交代了一项秘密的任务。你马上回去，连夜赶制一套密码照片。还要一套啊？嗯。这个胶卷上的数字已经改写过了，你要用同样的照相纸把它洗印出来，包括在背后盖上你的那个生肖印，要做的跟上次那套一模一样。记住了吗？我记住了。等明天见到刘明富的时候，想办法把他调包。啊，这个有点难度吧？你放心，到时候我会让白露配合你的。果然，第二天刘明富半路上就截住了李岩，等他打消怀疑之后，就来到了那座旧公寓楼前，刘明富的信箱就设在那里，我们呢就在那儿跟他打了个岔。机智勇敢，出色地完成了任务。哦，原来是这样。对呀，嘿，你小子嘴够严的呀你啊！就是啊，这我这不都是为了戴罪立功吗？你再戴罪立功，你这是跟我们说一声是不是？保密啊！更可笑的是啊，此时此刻，这个刘明富还拿着那些一文不值的数字，正跟范总漫天要价呢。哎，仅仅一笔欠息不能够和田老板成交了。我已经说过，我们之间的交易只能是以私人的方式合作。哦，这么样的私人方式合作，就是你我之间的合作。我拿出机密，你负责，咱们一起合作发大财，五五开。我也想发大财，但是我是个军人，不能擅自行动。难道机关长还需要向你的渡边司令官报告吗？我想范仲机关长不至于这么愚蠢吧。不至于。班长，你这是什么意思？我说过，我是个军人，不会擅自行动。可是，没有你这样谈买卖的。你们不能如此言而无信！你们不能这么对我！放开！
但夜空中漂浮的血腥气却一时难以散去。看着周围倒下的尸体，刘明富绝望地瘫倒在地，而高高在上的渡边仿佛是观看了一场乏味的杀人表演。一小时前，面前这个叫刘明富的贪婪小人还陶醉在大发横财的美梦之中，而现在这个人已经坠入万丈深渊。渡边对这种小人丝毫不感兴趣，他高兴的是自己如愿以偿地拿到了智齿计划的另一半。首长。哦，首长，情况怎么样？渡边果然埋下了陷阱，把刘明富雇来的人全给杀了。刘明富本人呢？被抓走了。情况和我们预计的一样，如果有变化，按照今天晚上大家商量的应对。嗯，你放心吧。对对对，我们知道该怎么办。嗯，不是徐先生，我还是不太明白。你说，这个上次范总和这个秦先生谈得好好的，怎么今天就动了杀机了呢？因为上次啊，范总是背着渡边和少川接触的。按照刘明富的话说啊，就是以私人的方式进行交易。现在好了，情况变了。范中已经引起了渡边的怀疑，要不是前两天我们在街上搞那么一下，这个范中啊早就大祸临头了。所以呢，他现在只能是将错就错，掉过头来听渡边的调遣。没错，这次的行动就是渡边亲自指挥的。嗯。我们的目的就是要利用范总拿到渡边保险柜的另一把钥匙。嗯，所以敌人在变，我们也一定要变，要不然的话，我们就会由猎手变成猎物了。嗯，我明白了。嗯，这才叫运筹帷幄之中，决胜千里之外。吉馆长竟然如此不讲信誉。生意场上历来就是尔虞我诈不择手段。哎，是，我早就该明白。早就看出来，你只是个冒牌货。这什么意思？以为我真的相信你就是那个铁老板？难道这很重要吗？入りたまえ。長官、開会の時間、報告しました。早いな。你看那司机打了几呢？七点から开よ。そのまま開到開到。我今でいます。じゃ間違いない。
しかしか、あのよく様子は。中国人は変わった遊びが好きだ。宝を山の中に埋めたり、寺に隠したりする。ちっともおかしくない。しかし、方面好的苦逼，軽くしろ、やろうわつば。何？您看到楼主九，楼九楼九三九，后面还有个。七级法系有两个部分组成的都不知道，就敢跟我漫天要价，你太他妈的不计计量了！你说什么？两部分？什么两部分？两把妖气开一把锁，你不知道？怎么是这样？本来就是这样。我可以告诉你，我已经掌握了其中的一把妖气，现在需要你手里的一把妖气。如果你的妖气是把假妖气，啊，你想活着离开这里，非常困难。入れ。两把钥匙，开一把锁。妈的，这么玄乎！開いてよーく見てみろ。この財宝埋蔵図は本当に人の心を引きつける。合計139°3分、北緯35°2分。あれ？これは東京ではありませんか？シナ人が財宝を我が国に？そんなはずがないな。飯塚君。はい。この情報は偽物だ。我々はまた騙されたんだ。申し訳ありません。実は今日捕まえたものが偽物でした。私が思うには、これらの情報が。哟，范总机关长，真巧，我正要去找您呢。那怎么着？咱们楼上的说话？不，今天我们换一个地方谈话。哦，好，也好，那等我关下门啊。这阵势太大了吧？啊，请吧。哎，来，请。这样的阵势却让王天桥丝毫不觉得紧张，相反，他似乎是很高兴地上了车。眼见着丈夫被范仲带走，楼上的陈丹凤也是一反常态的平静，因为她知道此刻宪兵司令部的一场好戏正等着王天桥粉墨登场呢。想到此，陈丹凤开心地笑。这还有仪仗队呢。
王医生，这个人你认识吗？我能看看吗？呀，这不是刘先生吗？你怎么成这样了？啊？ 是，我是老王啊。老王，对呀，哪个老王？还能是哪个老王？我王天桥。哎呦，这么响亮的名字你都记不住了？王天桥。对呀，好像有些印象。 那天下午，是你去的菊香茶楼。你看，这不一下想起来了吗？是不是让你们给吓傻了都？其实，我就远远的看了一眼，我不认识你。我这白高兴了，怎么就变成只看了一眼呢？哎，刘先生。 咱俩那天菊香茶楼可聊了整整一下午，你忘了啊？我代表的是范总机关长，对不对？你代表的是田老板。这茶钱最后还是我付的账呢，你怎么就记不起来了呢？哦，对了，那个，那天。 你那天你还给我拟了名片呢，你看，总经理刘明富，是不是你？对吗？我说了，我不认识你。范总机关长，嗯，这是他亲手给我的名片，刘明富吗？对不对？你怎么就忘了呢？咱俩几乎天天打电话呀，你忘了？ 认错人了，我没认错人，你说你是不是刘明富？你是不是田老板的中间人刘明富？对不对？你这怎么了呀？这是，这之前都好好的呀，是不是你们用刑用的太狠了？啊？阿里巴斯。 想起一件事来，今天早上啊，我接到一个特别莫名其妙的电话，是一个号称是田老板的人打来的。号称田老板？对。说什么？他说呀，他本来想通过这个刘明富先生传话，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昨天晚上莫名其妙的失踪了，原来是被你们抓到这儿来。 昨天晚上就是他，冒充田老板去密圣见我。啊？不会吧？不是，你……哦，对了，那个田老板啊是这么跟我说的，他昨天晚上本来想如约前来，结果突然闹肚子了，起不来床了，所以他感到非常抱歉。 他还说，他对这笔买卖非常有信心，但是只有一个条件，什么条件？他说这笔买卖只能是你和他本人谈，任何人。